当我们在讲酸碱滴定的时候，我们知道说有一个叫做滴定终点，滴定终点。那原则上的话，在这个地方，如果说我们这个是液体值，这边是七的话，这边是酸或碱的。酸或碱的一个主基，那你用酸去滴定碱的时候，你滴滴滴滴滴滴到这边，突然它就会 pH 值就一下改变得非常非常的快。这个时候，如果说你是用酚酞当做指示剂，它就瞬间从无色。然后变成粉红色。如果说你是用碱去滴定酸，然后碱去滴定酸的话，它会从这个无色一下子变成粉红色，因为你碱去滴定酸，酸是不是？里面要把酚酞加进去，这个时候是无色，对不对？然后你碱去滴定的时候，因为它这边是酸，所以说它的 pH 值是一直感觉上没有变。滴定到终点的时候，它突然就变成碱性的溶液，对不对？然后这个时候呢，酚酞呢就会产生颜色出来。这时候就告诉你说滴定终点，那这个是用实验去证实这件事情，但实际上在 pH 所谓的中性的状态下面，这样的情形很难很难达到，因为它的 pH 值变化的太快，这边体积变化的很小，但是呢它 pH 值变动会非常非常的大，在这样的状况下面，我们不管是生态或者是说我们的身体，实际上都受不了，对不对？那只要有一点点的变动啊，它的 pH 值会变化的非常非常大啊，这是我们人或生态都会受不了这样的状况。所以你看到水里面。有时候会有大量的生物会死亡的状态下面，通常就会有这样的一个情形。好，那在这种状况下面呢，我们就发觉说有一种东西叫做缓冲溶液。当这种缓冲溶液，当它的酸碱的体积有所变化的时候，它的 pH 值却没有太大的变化，也就是说，各位看这样的一个状况，当缓冲溶液，当如果说是酸的话，当你开始加碱，加到即使说这个点上面，它也不过是这样子，那同样是在这一点上面，当它有缓冲溶液的，当它是缓冲溶液的时候，它到了这一点，它也不会有很大的 pH 值的改变。那这种东西对于我们的生态，或者说对于我们的个体，就非常非常的重要。因为我们时常会接触到一些酸性或碱性的东西，那如果说这个时候会使得我们身体里面的 pH 值有很大的变动的话，我们的人是受不了的。所以说我们的血液其实就是很好的一个缓冲溶液，然后我们身体里面有很多很多的内分泌系统，它们所分泌出来的原则上也都是一些缓冲溶液，所以说可以使得你的身体
保持所谓的恒定状态。在这种状况下面，我们看来看什么叫做缓冲溶液。缓冲溶液很简单，今天如果说是酸性系统的话，就是弱酸加上它的共二碱。什么叫做共二碱呢？为什么我们要读到共二酸酸碱对？所谓共二酸碱对要用在哪里呢？就是用在缓冲溶液。不然的话，酸碱中和不必去考虑共二酸碱对，了解我的意思吗？既然讲共二酸碱对，就是要用在缓冲溶液上。好，我们来看，如果说这是一个弱酸，它跟水作用以后，因为它会提供一个质子给水，所以说它是酸，对不对？是不是？接收质子就是碱，对不对？好，然后在这种状况下面，它是酸，既然它是酸，它的共二酸碱对就是这个东西，这是酸，这就是它的共二碱，对不对？然后呢，这一个呢会提供一个质子给它，对不对？所以说它是接收质子，接收质子的话就是碱，对不对？我们按照前面什么这个布雷那个后来的那个定义，接收质子的就是碱，所以这个是酸，它的共二碱就是这个东西。那这个时候呢，当这两个东西同时存在一个系统里面，好比说这个东西加上这个东西，那这个它的共二碱要用什么形式来存在呢？最简单的就是盐，对不对？用它的盐类，是不是？好，那问题就在这里。当我们讲一件事情，我们上次上课的时候已经提过了，所谓的盐的酸碱性，对不对？上次上课的时候我们提到这个，对不对？我们说这有强酸，加上强碱，这种盐呢，它会产生一个中性盐。如果说是一个强酸加上一个弱碱，这个时候呢，它会产生一个酸性盐。当我们有这样的概念以后，你可以来看这一个式子，这是一个弱酸，然后呢，我们可以去找它的一个酸性盐，就是弱酸的。那这酸性盐一定是强酸加弱碱所产生的，对不对？是不是？好比说。我们想个强酸，盐酸好了，然后你想个弱碱，最简单的就是氨，对不对？它的酸性盐就是，对不
就是这个东西，对不对？是不是？但是呢，这个东西呢，必须是弱酸，不能是强酸，必须是弱酸。好，那如果说你要用这个东西的话，这个东西没有弱酸，对不对？是不是？没有弱酸。好，我们拿游泳池来做例子好了。我们今天在游泳池里面，我们把次氯酸把它说看成一个弱酸。我们在游泳池里面现在原则上都是加次氯酸钠。什么叫次氯酸钠？你家有？你家有的东西次氯酸钠做什么的？洗碗机。漂白水。你妈妈绝对不会用次氯酸钠去洗碗，那就吓死人了。那你家还有一点呢，有一种呢是增艳漂白水，对，增加那个颜色的漂白水，那种呢是双氧水，然后好，原则上我们在游泳池里面装的加的都是次氯酸钠，这个东西。这个东西呢，就是碱性盐。为什么碱性盐呢？是因为这个是强碱，这个是弱酸，所以从这个东西，这一个可以看出来。强碱加弱酸的话，它就是碱性盐。然后碱性盐，各位可以看到下面这个东西，这是它的碱性盐，这是它的碱性盐。所以它的共轭酸碱对呢，就是它的弱酸。这个碱性盐就是它的共轭酸碱对的话，就是它的弱酸。所以在这种状况下面呢，就是次氯酸钠加上次氯酸，这个是它的弱酸，对不对？是不是？然后呢，这是它的这个共轭碱。那为什么说是这样子呢？你把这个东西拿掉，各位看一看，这一个是跟这一个式子是否雷同？对不对？所以在这种状况下面，当我把次氯酸钠加到游泳池里面去了以后，那同时在这样的一个漂白剂里面，通常都会有次氯酸的存在，所以它就会变成说，它有它的共轭碱，然后呢，这边呢有它的弱酸。在这种状况下面，游泳池的池水就不会那么容易因为其他的因素有很大的 pH 的变化。你们现在有游泳社嘛，对不对？你们不是都游泳社吗？你们去的那个游泳池是什么样的游泳池？冷泉。冷泉。是吗？那边是泉水吗？
是公家的游泳池，私人的，私人的，应该是 ，OK， 所以说你们去看，他定时都要检查两个东西，第一个是 pH， 第二个是温度。他一定要检查这两个。好，那另外呢，他定期要去检验一个叫做活性氯，就是要检查池水里面所残留的氯有多少，这是国家法令有规定的。当它不够的时候，它就要马上去添加它的次氯酸钠漂白水。它一直要维持整个池水里面有一定的氯在里面，这样才能够维持到杀菌的目的。了解这意思吗？啊，那如果说是一个大型的游泳池，那它呢就会有一些侦测的一些机制在里面，当它不够的时候，它就会自动启动，然后不管是氯定也好，或者是说这个漂白水也好，它会直接加进去。那我们也可以用人工的方式来做这一点，所以当我们用次氯酸钠跟次氯酸同时加到这游泳池里面去的时候，不但可以提供它杀菌所需要的氯，而且可以做到一件事情，使得整个的游泳池的池水都变成缓冲溶液。这个时候外界所给它的影响就会变得非常非常的缓和，也就是说它的 pH 值不会有很大的变化。了解这意思吗？所以这两种状况，弱酸是叫加它的共轭碱，弱碱呢就要加它的共轭酸。所以当你知道这样的一个原则的时候，共轭酸碱对就变成对你有意义的事情，对不对？不然的话，你读共轭酸碱对干什么？你读那个一点意义都没有。所以我再强调一次，共轭酸碱对的用途就在缓冲溶液的配置。缓冲溶液的配置，当我们要去做一些实验，希望它的 pH 值不要因为我加了酸加了碱有很大的变化的时候，我都要去配置一个缓冲溶液，然后在缓冲溶液里面去做一些处置。了解这意思吗？啊，那缓冲溶液不是拿来喝的，绝对不是拿来喝的。好，缓冲溶液是一个概念，是一个概念。除非说你今天真的要去做一些实验，我们才会去做这种溶液。不然的话，就是人家已经配好给你。好比说，今天，如果学校这边有那个pH 计。那 pH 计的话，它都原则上它都有一些校正的那些液体，它告诉你是 pH 5，然后你就把它插下去，哎，看看是不是 pH 5，那不是的话，稍微把它调整一下，好，然后呢，从 pH 7、pH 5、pH 3、pH 1，然后呢，要逐步校正，看它是不是能够稳定的工作。好，这一些校正液，通通是缓冲溶液。为什么呢？因为既然是一个标准液，对不对？我就不能因为
有其他的因素进去，然后马上就对它产生非常非常大的影响，对不对？所以缓冲容力只是让你去用在一种状况下面，不要有太大的改变，如此。好，课本里面也告诉你说，我们身体里面呢有一种缓冲容易是这个磷酸二氢根跟磷酸氢根，是在缓冲容易的组成那边哈，人体就是磷酸二氢根跟磷酸氢根。那磷酸是这样子，所以说这磷酸二氢根跟磷酸氢根这两个是共轭酸盐，对。所以在这样的状况下面，我们的血液不会因为有外来的因素而产生很大的 pH 值的改变。如果说这样的话，我们的细胞绝对受不了，我们的细胞绝对受不了。所以这是一个天然的一个保护机制，好，所以缓冲容易只是给你一个概念，有这样的一个东西。OK， 这样可以了吗？还有没有其他不太了解的地方？所以当你去看到缓冲容易这件事情的时候，重点听清楚，重点不是在缓冲容易，重点是在前面所讲的共轭酸碱对，了解这意思吗？好，重点是那个东西，而不是缓冲容易。缓冲容易只是共轭酸碱对的运用，如此而已。这一部分在学测是不考。如果说你不考只考这个的话，学测化学里面是没有缓冲容易这个部分。好，这一点有问题，有没有？好，没有问题，我就擦掉了。高中的时候要去考那个救生员，结果我忘了是什么，为了什么事情，结果救生员没去考。就大学的时候要说要去考救生员，然后那个时候呢，因为军校，所以那段时间也不方便，就是快毕业的时间也不方便去考救生员，所以两次都没有考，后来就不了了之。然后后来就是去说，那个时候有说游泳池管理员，啊，其实游泳池管理员一毛钱不值。一直到我快要退伍的时候，去考了一个甲级废水处理专责人员证照，那张证照，那时候还挺值钱。现在台湾没有人要聘雇这种，因为所谓甲级专责人员是专门要签文件，乙级是要去操作，甲级是要签文件，他不负责操作，他签文件是有法律效力。那通常来讲，一个工厂
希望签文件都是自己的，对不对？是不是？你不希望一个外人来管理这件事情，否则的话他不签，你还真麻烦。所以慢慢的，大家就是送自己人去受训、去考试、去拿证照。除非我刚开工厂，否则的话，我那张证照就变成壁纸。好，原则上酸碱盐我们就谈到这里，然后我们现在开始要谈的是氧化还原。在酸碱盐里面有一些计算，那这酸碱盐的计算呢，会合并化学剂量一起去讨论啊。所以麻烦各位先打开酸碱盐的本章习题的部分，我们要勾一些题目，请各位交习作。然后上次十二章的习作什么时候给我？今天就可以给我啊。好，你要用电子档也可以，交纸本也可以，纸本都可以。纸本没有抄题啊？没有抄题，没有抄题。啊，没有抄题没关系，你只要让我知道你在写哪一题就好。好吗？可以吗？好，请看13章的，请你准备好笔哈。第六题，第九题，第十题，15题的 C。16题，18题的 D 一，19题的 B D 一，19题的 B D 一，23题，30题。请问什么时候交？下个礼拜。要写一个礼拜啊！老五，各位。看在我年终工资的份上，就让我签一个礼拜。好，请你翻到第14章，我们要现在要开始讲氧化还原。好，来先看这边，先不要管你们动。你在国中的时候，老师会告诉你说，锌加氧化铜会变成氧化锌加铜，所以呢，元素与氧结合的叫做氧化。所以红色的来代表氧化，然后呢我们用蓝色的元素与氧分离，这叫做还原。 OK 啊，氧化我们用红的，还原我们用蓝色的。但是呢，因为在国中的时候会碰到一个情形，是镁在氧气中燃烧，它会产生氧化镁。在这种状况下面呢，元素与氧结合叫做氧化，没有问题。但是呢，元素与氧分离，你就找不到哪一个叫做还原。但是呢，基本规则就是氧化还原它会同时发生，这个时候你就没有办法用这样的一个化学方程式来说明什么叫做
还原。在这种状况下面，我们就必须要提到一个元素的价数上升，我们叫做氧化，然后元素的价数下降，我们叫做还原。国中老师一定会跟你讲，因为不但要讲氧化还原来说明这件事情，后面的电化学，在电学里面电化学也必须要用到这样的一个规则，才能够来讲什么叫做化学电池，什么叫做电解电度，对不对？有没有问题？我讲了这么一大堆，谁有没有问题？你国中是在哪里？我不是国中，读了三个地方。你国中，陈佑的国中在哪里？这里，这里读的 ，OK。还有三个地方，对吧？原则上，上一中，原则上没有多大问题。志杰呢？志杰，我刚刚讲的那一大堆有没有问题？还好，这个。哦 ，OK。所以呢，在这种状况下面，我们就把氧化还原最基本的概念建立了，对不对？好，然后当我们要进入到高中的氧化还原的时候，其实原则上跟国中一模一样。国中的氧化还原没有任何计算，对不对？高中的氧化还原，请你放心，也没有任何计算。但是有一件事情比较麻烦，在高中的氧化还原比较强调这一件事情是化学反应式的平衡，会比较强调这一件事情。然后这一件事情呢，如果说你今天不是用氧化还原的角度去平衡这个化学反应式的话，能不能够平衡的起来呢？可以，但是呢，你会非常非常的麻烦，所以速度会很慢。哎，错误的可能性会比较大，所以在高中的氧化还原里面，会最主要的教你如何去运用一些氧化还原的概念，去平衡一些比较难平衡的化学反应式，然后平衡以后做什么？请告诉我，平衡以后做什么？计算？不会，我就刚跟你讲过，氧化还原里面不会有计算。好无聊哦。稀释比例吗？无不无聊。好比说，整个反应式里面有 A B C D E F G 这么多系数，就玩这个加减乘除，如此而已。但是你要把那个整个反应式给平衡起来，会。花一些手脚，那花一些手脚呢，就是我们在高中的氧化还原里面所要强调的事情。
我们讲氧化还原，或者是说化学反应式的平衡的时候，有一个最重要的一个东西叫做氧化素，叫做氧化素，是这个东西。这个氧化素的概念其实就跟你在国中所谓的价素这个概念是差不多的，但是因为在国中的部分它不能讲得太广，所以在国中讲的都是一些特定状况，特定状况没有例外，或者是说或许可能没有啊，什么东西是什么，什么东西是什么，国中就是告诉你这个嘛，对不对？是不是？我相信你们老师绝对不会说，或许不是这个样子哦，也可能会是怎么样子哦，那完了，那你国中就不要读了。但是高中就会告诉你一些比较宽广的一些规则，让这些规则来供你运用，如此而已。所以这些规则感觉上是说好像般啰嗦的，只是希望你能够运用这些规则去处理一些事情。好，我们来看第一个规则，元素。元素的氧化数永远是零，这一点没有什么好争执。那至于说什么是元素，什么是化合物，基本上你都应该可以了解。好，另外一个呢是单原子的离子。什么所谓单原子的离子呢？好比说1A 族的碱金属， 2A 族的碱卤金属，或者是说7A 族的卤素，然后6A 族的氧族，这些东西所谓单原子分子、单原子的离子，那它是几价，它的氧化数就是多少。好比说钠、镁、氯、氧、钯。那氧原子我们在这边不提，因为氧原子可能会有例外。那这种所谓的单原子分子，我们也讲过，如果说告诉你锰两价的锰，它的氧化数就是2，这种叫做单原子离子，它写几价，氧化数就是几。好，那卤素也讲过了，那卤素为什么要讲呢？这边牵扯到整个周期表上面它的电负度的问题。这个是我们不管这个，这个是惰性气体。氟的电负度是所有的原子里面最大，所以这边越来越大，然后呢，这边呢越来越大，这就是你们在读周期表的时候，对不起，读过吗？在讲元素周期表的时候，你们上过这里，上过哈？好像OK， 好，我看看我帮你找过。
196节，啊，电负度或阴电性等等等等，那名词原则上是一样的，在96节里面讲的啊。然后电负度越大，也就是说他抢人家的电子抢得最凶，在这种状况下面，他的原则上他的就是负一啊，所以说卤素原则上是负一。那氧原子呢就比较麻烦，氧原子如果说是跟一般来讲的话，它可能是负二，也可能是负一，也可能是正一，甚至二分之一都有可能，要看它跟什么样的一个原子去做结合。氢原则上都是正一，但是问题是说，有些时候它也可能变成负一，为什么呢？它如果说是氢化铝的话，这个时候它会变成负一，只有这样的一个情形。根，我这边为什么写根，不像你课本里面写了一大堆东西，最主要就是根。不管是碳酸根也好，硫酸根也罢，或者是说氨根，这种时候就是把它所有的东西加起来等于它的一个价数，等于它的一个价数。好比说这个是负二，那三二这边负六，所以说这边碳一定是正四。好，当我们讲氧化素的时候，到底要做什么？到底要干嘛？所以，在整个的氧化还原上面，以后我们所要讨论的就是从现在开始，当我们在讨论高中的氧化还原的时候，所有只有一个事情要做，就是氧化素的概念。所有事情都是围着这个在打转，不管是化学平衡的化学反应式的平衡也好，或者是说其他的一些判断也好，都是根据这个氧化素的改变。所以这些基本的，各位，这些基本的一些氧化素的研判，你一定要记得，因为你当你不记得这些基本氧化素的研判方法的时候，你就没有办法去研判氧化素的改变的状况。当你没有办法去研判氧化素的改变的时候，你就没有办法去研判哪一个是氧化，哪一个是还原，然后也就没有办法去做化学反应式的平衡。万一你到了大学去修到我们化学系所修的这个分析化学的时候，你就没有办法去做计算，你就没有办法去做计算。所以当我们讲氧化素这种基本的东西，它就有它的一个基本的道理存在在这边。但是高中，对不起，我告诉你们，我在讲一遍，没有人会叫你去做计算啊，因为这个氧化还原计算，
说真的，还蛮麻烦。其实你把化学反应式平衡出来以后，计算就很简单了。好，计算就很简单了。好，讲到这边，请问有没有问题？各位可以请各位翻到14之1那边有一个半反应，对不对？看到没有？找到吗？红色的字半反应有没有？半反应的那一段最后一行，他写错了。我们将物质失去电子，这失去这两个字，请你改成得到。自己找到吗？好，好，这是他的。写的错误的地方啊，好，所谓的氧化还原的半反应也不过就是我们在你国中读过电化学的时候，好比说锌加上铜离子，然后变成锌离子加铜，你把这两个分别列出来，这就是所谓的半反应，叫做写名字。我先去写。失败了，吃饭的红地方，都在里面。然后那个，因为我